着月色滑落，我合紧双手放在胸口飞，看见你像夜空的彩虹，看见你像追梦的烟火，我张开了双手请带我走，方向变了，怎么办？上次发生了那样的事，裂空焰也变成那样，这边的实力被大幅度的削弱了。不过最可怜的还是安吉小姐。小风，小风，好巧啊！你也是来看望安吉小姐的吗？是啊，她真是让人担心呢。没想到团长这个救命恩人居然是外星人假扮的，对她的打击应该是很大的吧？就是啊，从那天开始她就把自己关在房间里了。哎，古丽，你看那个人在安吉小姐家门口干嘛呢？不知道，看上去鬼鬼祟祟的。哎。喂，那个人要对安吉小姐做什么呀？古丽，我们上。这位先生，请你不要随便侵犯公民隐私。小姐，我们是在执行公务。我可没听说过什么公务可以随便乱翻人家的房间。难道这里有见不得人的东西吗？都跟你说过了，只是一个空房间而已。那为什么不能打开？不行。你这样是阻碍执行公务，请你自重，先生。我警告你，你再这样阻碍执行公务，后果会很严重的。你这是在侵犯公民隐私，怎么可以乱进女孩子的房间呢？太不绅士了！你这个流氓，离安吉小姐远一点儿。祥风。为什么？流氓？你是在说我吗？小朋友，我可不是流氓哦。你看，我是防卫军的调查人员。根据我们推测，之前暴露的外星人，他的同党很有可能还潜伏在这个城市里。所以，和他关系密切的人，我们都要仔细调查，一个也不能放过。你有没有搞错？安吉小姐可是最大的受害者了。但他同时也有很高的嫌疑。安吉小姐有嫌疑？你有证据吗？现在你们不配合调查，反而会加重他的嫌疑的。你们不好好对抗外星人，却在这里怀疑平民百姓。小夫，可以了，让开吧。这位先生，我刚才不知道您是防卫军的，多有冒犯了。早知道您是防卫军的话，那就好说了。我现在马上就给您开门。好了，请进。如你所见，就是个普通的空房间。还真是个普通的空房间啊。因为我搬到这个城市还不是太久，屋子里像这样的空房间还有一大堆呢。需要我一个一个的全部带您看看吗？
这位先生需要吗？不不不，这样就够了，打扰您了，真是不好意思。一路走好。啊，不愉快的事情终于过去了。祥风、古丽，你们两个为什么来了？有什么事吗？啊，我和古丽当然都是因为担心安吉小姐你呀，是吧，古丽？对呀、啊。让你们多操心了，我没事，一切都很好，真是不好意思呢，谢谢你们了。各位观众，下面我们来关注一下和外星侵略者有关的新闻动态。距离上次在阳晴市发现潜伏的外星人已经过去一段时间，但是防卫军依然保持着对城市安全的严密戒备。防卫军发言人指示，全军上下务必将人民群众的安全作为第一要务。外星人真的还潜伏在什么地方吗？反正这些防卫军总是帮倒忙的了。外星人，好可怕！安吉小姐别担心，就算还有外星人，我和古丽也会保护好你的，你千万不必担心哦。真是可靠啊，那以后就拜托祥风你了，麻烦你们了。包在我身上吧。好，安吉小姐，我们先走了。好的，下次记得还要再来玩啊。嗯，我们会再来的，放心吧。被盯上了，这下麻烦了，要是再不做好战舰起飞的准备。哼，愚蠢的蓝星人。真是的，那些防卫军真够离谱的，安吉小姐都那么惨了，还去骚扰人家，可恶。难道？对了，我想到一个办法，可以让他们乖乖的听话，不要再去骚扰安吉小姐了。报告高将军，有从秘密线路发过来的紧急通讯，发信人是星魂指挥官。接通。喂喂喂，是防卫军的高将军吗？我以星魂指挥官的名义警告你们，不要再乱闯入市民家里搜查了。发信员，进行解析。特别是阳晴市德安路一号的大屋，那里的居民和外星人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总之给我收手，明白了没有？搞定啊。这样行得通吗？报告，无法追踪刚才的发信员。这样嘛，这倒不要紧，重要的是刚才的情报意义所在。通信员，在资料库里查一查德安路一号这个地方。遵命。现在开始追查。将军，好像有点不对劲儿啊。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把资料在大屏幕上放出来。是将军，这座大屋无论我们用怎样的手段侦查，什么射线都无法贯穿的。这样的话有必要去调查一下，星魂指挥官给我们的这个情报不得了啊。行不通，那你说要怎么样才能阻止防卫军啊？比起这个，香风，我在想，我们真的了解安吉小姐这个人吗？了解她以前的经历吗？哎呀，当然是跟着鲁奔达到处巡演呢。可是鲁奔达是外星人的话，时间上他……古丽，该不会连你也怀疑安吉小姐是外星人了吧？不，香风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哼，我真是看错你了。我要自己去保护安吉小姐，你不许跟来。再见。原来是这样啊，古丽她是这么说的吗？哎，也不能全怪她。安吉小姐别伤心，我相信你。香风，你真是很有男子气概呀。这个还用说吗？我香风啊，可是要……快上楼！
香风，你不进来吗？我想办法赶走那些人。安吉小姐，你等着我，不用担心。好，什么？香风，你不要胡来，他们人那么多，还是军人。我在这方面可是很有经验的，不管发生了什么事，都不要开门，除非是我叫你出来哦。香风。这样就能多拖延一点时间了，真是愚蠢的无可救药啊，懒心人。哎，拿梯子来，从阳台进去。嗯，胡椒粉。哈哈，这下知道我的厉害了吧？香风他太乱来了，不行，我得去阻止他才行。电梯。这个电梯，哎呦，怎么回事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到了。引擎最终检查完毕。安吉小姐，大气圈航行可动翼预备启动，现在随时可以起飞了。啊，哈哈哈哈，终于可以和这个讨厌的城市告别了，不得了了，得马上回去告诉香风。啊，小朋友，看到不该看的东西了吧？嗯？哎。真是辛苦了，现场情况怎么样啊？报告将军，有个平民小孩在捣乱，让我们无法下手。小孩？可恶，管官劝。真是的，你们这样不行啊，听我命令，先全部撤回来。哈哈，夹着尾巴逃跑了。安吉小姐出来吧，已经安全了。防卫军呢？安吉小姐放心吧，他们被我给打跑了。香风真厉害。里面的平民少年听到了吗？听我说，少年，经过我们的调查结果，那栋大屋是外星人据点的可能性很高，再留在那里非常的危险，赶快离开那个地方。我再重复一遍，赶快离开。防卫军那群傻子还说这里是外星人的基地呢。是啊，终于被发现了呢。被发现了。安吉小姐，你是？你到底是谁？我的真名是哈曼，和天龙大人一起为天龙大人而战，天龙大人的忠实部下。现在知道了吗？这样下去不行了，赶快解救少年。
为什么要骗人呢？可恶啊！我最讨厌别人骗我！可恶啊！我们不是好朋友吗？一起吃东西，一起聊天，还一起去玩，到底是为什么？你说为什么？一切都是为了找出星魂指挥官，然后杀了他。什么？星魂指挥官？没错，为了这个，我才不得已潜入你们之中的。为了杀掉指挥官，是吗？如果不是为了这个目的，我又怎么会屈尊跟你们这些虫子为伍呢？调高危险等级，我们先撤退。好像是为了救你而偷溜进来的，真是令人感动的友情啊！这小子可够胖的，光是搬上来就花了不少功夫。你们要对古丽做什么？说这个嘛，我看他这么肥，就想把他解剖了，看看里头装的是什么好东西。可恶啊！可恶！哎呀，不用担心，你很快就会跟他在一起了。不过是在地狱里。这是还不够，多挣扎几下吧，虫子。天驱雷，空影，快过来啊！星魂战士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啊！你们来的正好，天驱雷，把我和古丽传送进去。遵命。啊！怎么消失了？天驱雷，我们还击。好。不行啊，对手装甲太厚，古丽醒醒。吃不下了。说什么梦话，古丽你快醒醒啊。什么事，小风？没时间解释了，快召唤啸天寒。
先脱离到大气层外。什么？居然让他们跑了？安吉小姐，刚才真的是安吉小姐吗？古丽，对不起，我不该怀疑你的。怎么会这样？明明是这么好的朋友，为什么要背叛我们呢？古丽，当蔷薇盛开的时光，将时光现实分不出，心情